本节目由让夜色更出色的三星 Galaxy S23 系列手机冠名播出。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腾讯视频、爱奇艺、优酷、哔哩哔哩，观看更多精彩内容。C2022E3，一颗来自太阳系外奥尔特云的彗星，拖着翡翠绿色的光尾，现正以每小时逾20万千米的相对速度掠过地球。在这50000年一遇的特殊时刻，中国贵州一处通往地心深处的入口，正悄然溢出绿色的光芒，通往四维空间的时空裂缝正在开启。在代号 S 的神秘人指引下，追星团再度集结，他们将踏上这块神秘的土地，历经各民族千年的璀璨文化，翻越古战场，深入大自然创造的宏伟宫殿，去探寻这颗星球最深处的奥秘。大家一定奇怪，这乌漆嘛黑的，我为什么这个时候在路上？这个起因呢，就是前两天我收到一条神秘的信息。这条信息呢，那我们看一下，我是 S， 是一位你不认识我，但是我已经认识你很久的朋友。鉴于你对星空和大自然的热爱，今年我精心准备了全新的追星之旅。诚邀你参加，踏上接下来数月的未知旅程，并且请记得务必在2023年2月13号的晚上8点前，准时的抵达遵义乌江寨的码头。你会遇见一群不能错过的伙伴。此致 S， 所以因为这个原因，我决定踏上这次的旅程。S 到底是谁啊？我说不定可以从等一下碰到那群不能错过的伙伴身上可以找到一些线索。哦，是这里吗？踏上一段新的旅程，通常都会很紧张，很有压力。不知道这次会有什么样的跟新的朋友。哦，带灯笼，好。码头应该是这边吧？谢谢啊。我可以恨你，全力痛恨你，连遇上亦要躲避。哇，山里的空气真好。我很喜欢户外的一些活动，但是真正意义上的露营我还真的没有去体验，但透过这个节目，我真的可以去感受到我期盼已久的一种释放。啊，龙哥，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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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辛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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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来是不是也是因为收到短信？对，我收到一个 S 神秘人 S， 对，一个神秘人 S， 不是你哦 S， 不是我，不是我。他说他已经认识我很久的朋友。对，走了。我觉得这个节目应该是那种非常 chill， 躺在那里享受那种寂静的时刻，是这种感觉。大哥，二哥，别急，慢一点，慢一点，不着急。谢谢哥哥。小心啊！小心头！小心啊！小心头！小心头！哎呀，坐坐坐！差点没把我的瓢给开了。先坐，先坐，先坐。那么乌漆嘛黑的呀！对这个节目的印象就是一个吃吃喝喝、聊聊天、感受一下大自然和看星星的一个综艺节目。你怎么还带条鱼啊？这鱼多好，可以坐着。对，
短信上面说会遇到一帮不该错过的小伙伴，对，原来就是你们呀！是啊，你们好，我看到人了。哎，追星星，那会是我人生记忆中又一个值得纪念的时刻。龙哥，坐坐坐坐坐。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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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一次见，你好。你们都是第一次见啊？我们都是第一次见。要开船了。他现在杨鲁要去另外一个地方了，不知道去哪。大晚上一个人坐的话，还真挺吓人的。瘆得慌。啊，带上你们的小灯笼啊。好嘞，小灯笼要带着。哦，来来来，你们先上去，拿这个。哎呦，上去。哎呀，哇，这好黑啊！难道不知道三星手机是有手电筒的吗？对啊，我们是个现代人。哎，这灯亮了。哦，是眼睛来了来了，我知道了我知道了。哎，仪式感来了，仪式感来了。跟着走。走吧。啊、哦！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开场仪式啊！对，开场的仪式。哦！哎，哎，哦，有一个大猩猩。对，我们前两季也都有这样的一个仪式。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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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追星星的人。是要站在里边吗？哇，好像结婚哦！是不是要我们一个人站一个角是有这个说法吗？好，五个人，我们就五角星就完成了。姐妹同心，其利断金。哇！哎，你收到短信？有信息。欢迎加入新一季的追星团，为此我特意准备了一份薄礼，各位请笑纳。哈哈哈！什么礼物啊？什么薄礼？天都黑了，啊，好像密室里的那种感觉。欢迎加入新一季的追星团，为此我特意准备了一份薄礼，各位请笑纳。哈哈哈！什么礼物啊？什么薄礼？爷爷爷爷，天都黑了，这些灯怎么还没亮呢？好像密室里的那种感觉。天黑了，灯总是要亮的，就跟天上的星星一样。真神，你听，寨子里的镇山鼓响了，回龙湾亮灯。起鸡皮哦！回龙岛亮灯喽！哇哇，好像我吧？河边边的灯亮了哟！亮了，全亮了！天上的星星都亮了。好美呀、啊！哇，鸡皮疙瘩真的起来了，厉害厉害，好好看。对啊，哇，这个太厉害了，太好看了，好漂亮，真的好看。哇，真的起鸡皮哦。那哦，哇，这什么东西啊？星星啊，星星。我们不是追星星吗？哇，龙哥！哇，这仪式感太强了！天哪！一会儿会有我们的名字，宝贝。哎，龙哥，你应该自己自拍一下，自拍一下你。对，龙哥，你快唱。我来。对，你应该自拍一下。哇！哇！
谢谢，太震撼了。峰哥，你峰哥了。哦，峰哥的。谢谢谢谢。第一次有开场，大家都什么都不做就猛拍照。哇，这个礼物太棒了，真的漂亮，真的漂亮。老弟，快点，快！哇！我从来没有想到我名字会这么大打在上面过，开心吗？开心，太棒了，这个开心。我了，我了，哎，快去，快去，快去！李李李，领子。有有有，小唐小唐，你了你了，该我了。哇耶！哇，好漂亮！漂亮漂亮，哇！哇！哇！好美哦！快，我们再合拍一个，来来来，快开心，谢谢。哦，这又有一个绿心，为什么弄个绿的？小唐，哎，有没有刚刚有一丝丝对 S 那么好有一点愧疚了？现在我现在希望他骂我，骂我再凶一点，骂我再凶一点。希望他能够一直带给我们这样的不同的惊喜。对的，这也是我们追星星的人每一次在每一次不同的旅程当中都会碰到一些意外的惊喜一样，就出乎你想象的，完全出乎想象。太好了，太酷了。谢谢谢谢，太棒了太棒了。早说有这个，我穿美一点。谁穿这么多？哎，手机又响了，喜欢吗？这只是开始。现在你们左手边有个牌坊，牌坊旁边的垃圾桶，垃圾桶可回收处，那里藏着我留给你们的东西，去取吧。去吧，小丁。在哪儿？牌坊左边，左边，左边，左边。这个，这个。那刚刚那么感动那一趴结束之后，让我们去翻垃圾桶。给颗糖再打你一下，所以他叫 S 吗？垃圾桶附近还是垃圾桶里？可回收，他说可回收里面。哦，峰哥好勇，真的有东西吗？什么有杯？好像饮料啊。啊？这不是吧？不是这个吧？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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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回收处旁边。啊？什么？我跟你说，峰哥，这就是我的过寿一天。对不起，我笑出眼泪了，对不起，对不起，太离谱了。各位已经留意到表演结束时绿色爱心了吧？哦，这又有一个绿心，它象征着你们贵州追星之旅所要寻找的终极目标——翡翠之心。翡翠之心，翡翠之心，是大自然的馈赠。也是人类勇气的象征，所以请追随线索，一步步找到它。好陡哦，这是冒险节目，慢点哥啊！看一下风景，哇，这个景色。这次旅行，我会提供经费和酒店住宿，只要你们用三星手机，以乌江星火为主题，拍摄一段一分钟内的短视频，上传至微博，吸引到3万点赞。如果成绩未达标，那抱歉，今天晚上就有人要提前感受户外露营。哦，各位加油！翡翠之心的，我第一时间想的是会不会是跟一些矿有关。第一反应肯定就是一个宝石或者是矿物陨石之类的东西。是不是酒啊，或者是酿酒的东西之类的？算一算，算一算，嗯，于醒后心有所见，何时于醒？算后便知。算什么？5个人算，免费。算什么？
来算一下，算不算大哥，算一算吧，反正五个人算也不亏，反正不用花钱，免费就算呗，不花钱，算，对，好算，那你们一个一个来，算24点，我会从手中拿出4个数字，你们用加减乘除的方式将4个数字串联，得出24。如果谁的速度比我快，就算谁赢。一会儿我会告诉你一个秘密。我认输，我肯定比不到，算不出来。不一定看得清啊。好，那我先来。好，我先来。那开始。好，准备，开始。5、7。全部加起来，5+7+7+5。24。我数还没人全呢。好，恭喜你获胜。好，啊？那不会会不会越来越难啊？我抽两张，你抽两张。准备，开始。24+8+8=24。你输了。啊！好吧。下一位，我来，给他一下捂住，捂住他。三星迷惑你的眼。5+7+7+5。开始，24。好，这个好像是刚才那位先生的牌，不对呀。啊，还好。准备开始了吗？开始。读出一下。6、3、5、8、4、9。哎哎，对呀，你要说什么？等一下。6+5=1，乘3乘8，等于多少？24。好，恭喜你赢了。好的，下一位来，随便给我两张吧。你确定吗？3、2、1，全部加起来。对，就这样。删。也可以吧？可以，可以，可以，脑子活是一回事儿。这位先生，脑子太聪明了。天选之子。准备了吗？开始。6、4、8、6。6+6+8+4等于24。对对，我就这意思。你没有说出来。别喊，你别喊，你太着急了。数学不好，吃亏到老，你永远都比我慢一拍。你们每个人都已经挑战完成了。是的。赢了的人，我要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学好数理化，走遍天下都不怕。加油。你是最棒的，这就秘密啊？对，啊，哎呀，什么？我已经算出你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情了，这个东西会在你们之后有用处，拿走吧。哦，那问题现在去哪儿？是要拍那个视频？哦，拍视频，拍视频，拍视频。我都忘了，哎呀，拍视频，主题是那个乌江星火。对，我有个主意，我们在每一个吃的都拍一小段。行，好。哎呦，这不是林峰吗？我吃什么？你干嘛？要吃什么？唱歌吗？这不是？哇，好香啊！啊啊，吃肉吃的。哦，这有蛋糕，红蛋糕。蛋红糕。哦。冷静一点。对。我们等领到钱就帮你买，好不好？对，我们先找钱。好的。我完成你这个愿望的。好。嗯。哎，我刚刚想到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就是那个踩一脚那个吗？然后拿起手机，1、2、3。那你剪，我应该有的剪。好，靠你了，这个剪辑。峰哥，来，丁老师您辛苦了，谢谢。他认真办事的样子好认真，咱们那个点赞还得靠人家剪辑呢。我来看一下，啊，哦，我还字呢，还打字幕呢。哦耶！啊！啊！老师，累了。耶！哎，可以，哎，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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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你加鸡腿。看完去点个赞吧。我太紧张了。没有，没有，挺好，挺好。哦。耶！
龙哥，后面这么暗能拍得很清晰吗？很清，当然清晰了。为什么 ？S 二层它有超强的夜间拍摄功能，它还有超强防抖。那我这样呢？不抖吗？等等，超强防抖，防我抖不是防你抖啊？等等，对，我就想说，防抖是防哥的，防抖是防我，继续抖又不是防你抖，你瞎抖什么呀？没抖好，好，看到没有？你看我就这么一运动，这么走，他也不抖。好，我觉得应该传这段上去。对对对，这段好，这段好。你们手机什么颜色的？白的、粉的、粉的、粉紫的、绿的，哦，我们是白的、黑的、黑的，哇，好酷！对，全都不一样，我也是，不同颜色的，不同颜色。好，走，好看，是吗？好看。哥前面有歌舞表演哦。哇塞！哇塞，哇，都是鱼耶！感谢你们。感觉像在度假。哇，有表演，有杂技表演，对，有表演，又有表演了。哇！厉害，再来！哇！厉害！哇！小丁，这是白石塔，这是用白石搭，所以是白石搭白塔，白塔白石搭。那里就像有一个星星的海洋，远着慢点啊。嗯，乌江在这里呢，有很多不同的民族的建筑的特色。嗯，有哥老族的，啊，不同民族，对，还有苗族的，苗族，对，还有侗族的，所以是很多文化它融杂在一起的一个地方。哎，这就我们今天的帐篷吧。哇，还有蛋塔！来吧，来吧。来来，坐坐坐。点赞的数字啊，还有一分钟。好。所以现在是多少？点赞短视频还差6000。帮我们多点点赞，这样我们就不会露宿街头，住外面，我们还能睡睡暖和的地方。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给我们点赞哦。谢谢你们，去给我们点个赞，记得点赞，记得点赞，大家要多给我们点赞，点赞。时间到，点赞数2.3万。哎，哎，等他给我们发信息了，发了 S。好可惜，官博点赞不够，你们差一点就达标了。按照约定，今晚只能让你们中三位学好数理化的入住酒店。剩下两位提前拥抱乌江吧，明天见。能有调整吗？ Okay， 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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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才叫旅游。对对，深度旅游。我其实是有点担心的，因为第一天如果一来就让你们尝试这样的住宿环境，我怕你们会难以接受吗？影响到你们的追星的这个心情。不会的，哥，不会，没事，完全没问题。同时旅行的经费也已经发到各位手机上了，五位今日的门票、酒店、露营的费用已被扣除，收到费用了。反正现在我跟小唐是最有钱的两个。为什么？因为我们这里消费比较低。我们也是400啊。你们680是吗？是我们的，我们消费400。你们这个住着还得自己掏。不是，我住帐篷我还得花400块钱，这是哪儿来的理？ S， 你给我出来。为了纪念我们今天第一次大家聚在一起，然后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开始，我们先用三星 S23拍张照吧。好吧。好。来了。OK。好嘞。我们先去帮林峰跟小唐去看一看他们晚上住的环境。好吧。好。看看400块一晚的帐篷到底贵在哪儿了。看看它够不够暖和。对。走。行，还给我们个锅，能泡脚。哥。那明天煮饭吃啊，你泡了脚煮谁吃啊？可以啊，哇，挺好的呀。
这还不错，气垫床，对，气垫枕头，之前没有，之前都是软垫，这太好了。哦，我峰哥一点都不难过，我感觉我峰哥超开心。我很兴奋是吧？对，你们看你房间，小心小心，是不是？晚提醒大家晚上走的时候要小心，因为有很多这种绳子。哎呦，我舒服啊。哥，要不然这样，那个我一会儿召集一下各个大姨啊，然后女孩子们，你在这里做运动，然后我在外面看。我们对啊，你收门票，然后我们赚点外快。啊，对，什么？这样旅费就有了。对啊，对。你第一天就把我给卖了。你又很享受。第一天虽然舍不得，但是我觉得也不失为一个体验的好机会了。而且往后旅程这么长，对不对？对，总有轮到我们的时候嘛。啊，我相信今年的村民不会像往年那么善良了。从今天第一天，我已经深刻感受到了。我也是。村民们，回来呀！善良的村民去哪了？不是，我特别想知道你们这节目是怎么从第一季到这一季把我大哥逼疯的。我好好一个，偶像明星。好好，没有，开玩笑，开玩笑啊，辛苦了。好。辛苦了，不辛苦。当你说把零食留给我的时候，很感动。弟弟妹妹们，走，我们走。大哥多开心，弟弟妹妹们说赶紧走，弟弟妹妹赶紧走啊，快点，快走，别聊了，快走了，不睡觉了，拜拜，拜拜。他们还兴奋呢，他们俩不知道咱俩就是翡翠之心。我们是这儿的瑰宝，没错。我们俩明天就冻在这儿，你念我这样，明天我们就这样，就是翡翠之心，我俩就是这样。有一种舍不得的感觉，真的吗？但是又有一点庆幸的感觉，因为今天确实很冷。啊，晚安了。晚安。这神秘人啊 ，S 大哥邀请我来这里，让我来找翡翠之心。有人吗？谁来了？哎，这声音有点耳熟啊。哪位观光的游客？找您是？我是这个神秘人 S 派来的。等我一下。我在穿袜子。好嘞，哎，两边开始比赛啊，看谁先出来，好不好？哎呀，美女出山。哎呀，小唐！哎呦，好久不见了，老熟人！好久不见！哎，你好，你好，对啊，你好，苏总，初次见面，你们认识吗？认识，这个是我们非常优秀的脱口秀演员。我知道，我有看的。对。昨天我们收到那个 S， 我也收到了一些 S 的消息。你看我这个包，他是给我寄来了一些神秘的小物品，我都还没有拆。是什么？透露什么？这你这个帽子有点搭呀，肚子粗胖。然后一些寨子的游玩指南。哎，他这给你的给的好哎。是吗？这很有用吗？很有用。这不是景区门口应该都能拿到吗？咱没有。咱们太惨了，咱们。然后还有一个大的。哦呦，这是整个贵州的地图。对。但我不知道有什么用。你们昨天有收到什么其他的指示？就是要找翡翠之心，他是让我们先早上。在那个太乙阁码头，龙哥他们可能在那边跟我们会合吧。行，对，我们去那边吃个早餐。好。我很喜欢山里的空气，是，很湿润，空气好啊。对。到了哈，太乙阁码头。那我们就随便先上一辆吧。好嘞。你们一大早跑哪去了？咱先过来吧，别喊了。跑步。
早，早，早啊，早啊，早啊，早，龙哥好，龙哥好，你们怎么不在帐篷等我们？我们现在是两条船的人了，心是一块的。晚上看这个城跟白天看这个城也感觉不一样，白天看就是那种古朴的气息就感觉扑面而来，晚上看就感觉那个氛围感很强。晚上是看它那个灯光跟环境的整个气势跟氛围，那个氛围，白天的话就可以看到相对比较仔细的一些结构。这个整个地方它其实有很多不同民族，是不是建筑风格有些建筑都不一样，比如说各个族之间建筑的方式还是会有一些不同，还是蛮壮观的，这么近一看。其实，在这样的环境，悠悠闲闲的环境里面，很自然的就会忘记我们是在工作。对。手机又响了。追星之路可不是一趟惬意舒适的旅行。啊！这怎么搞啊？哇！这次。庞博为你们带来了解开翡翠之心谜团的重要线索。我猜是这样的，一个代表一个字。现在到了考验你们团结和智慧的时刻。和寨子里面的人多说说话。好像绝密。虽然很难懂，但听懂了会让你们更快知道去哪里找到翡翠之心。当你们觉得找到了正确答案后，记得在群里发一闪一闪亮晶晶给我，即可开启验证流程。前面的船能等一下我们吗？有些东西要交给龙哥他们。S 给我寄来一个包裹，有几份这个乌江寨的游玩指南。我感觉这个比较关键，但并不知道它代表啥。还有一份巨大的这个。贵州地图，好好好好，对对对，借是嘛意思啊？肯定要找线索吧？还不知道，不知道能要干啥，我就先收着吧。好好好好好，感觉能用上路上。那个袋子里面就只有地图，还有个这个本儿，不知道是啥，咱们分着看看，要不仔细阅读一下。我觉得可以仔细阅读一下这个纸。有东西的，是我太愚蠢了吗？内三内七，里边有东西。对，有。一直没仔细看这个本儿，龙哥。有新的提示，还有一本笔记本，他写的内七、内三、内十六，接了一个 Y 十四，再一个内七。他给了五个数字，对不对？对，五组。他是不是每一个是代表一个区？我们也是这么想，但还没找到那个规律。但内外想不明白我。我也想不明白内外。是不是在寨子里面就算内，是吧？外面就算外，就可能线索的所在地。因为刚刚看了地图之后，我觉得可以结合当地的这种风土民情，就譬如说他有什么出名的小吃啊，或者是他们的什么手工啊，或者是什么民俗啊，类似像这些的，如果对应得到，其实机会就很大。好，咱要分组去吗？就分成三组，两个两个一组，两个两个。好呀，我跟小丁。那我跟庞老师。好吧，那我们确定分组，我们就出发吧。走吧。好，走。走，我们走吧。这条街是可以符合到十六，所有数字都有的。所以我们就针对它这几个号码。好。七、三、十六、十四、七，那我们来找，看看它有没有线索。乌鱼上。你们好，你好，你好。这里有没有一些绿色的产品是出名的？我们有个白手饼，里面它有绿色的那个蔬菜之类的。白手饼是吗？糖丝白手饼。路过了可以问一下。对，好。乌鱼烧暂时排除。都没数字捂着。白手饼，那不就白手饼吗？我们马上到白手饼了。啊，你好，你好。你看他这有机器。今天人好多啊，我要忙着看店，走不开。但是等会儿我哥哥和嫂子要带回笼岛回来演独孤飘，你们能去帮我给他们加油吗？可以，让我做到的话会有什么奖励吗？他现在就给我们奖励了吗？
这是你们加油的道具，请拿。哇，这么大的喇叭！当我哥哥和嫂子在表演独木飘跳跃的时候，你们要竖起大拇指，在人群中大喊：好跳，绝美！好跳，再说，绝美！好，跟我再学一遍啊！对对对，等一下，好跳，绝美！哎，他这没开歌。再来一个啊！不用爱其他。好跳，九米。好的，好，那你们去加油吧。果然是要多跟他们聊天。对。啊，省了很多事。一张嘴能解决很多事情。这听到音乐了耶。他是在表演的吗？你看，这个独竹飘现在非常厉害的，它现在是贵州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嗯，你看他们在竹子上面表演很轻松，但是这个平衡非常难，它能站得稳。哇，它在劈叉！你看这个手机还可以用导演视角去拍摄，它的全景特写、大特写，一键就能搞定。你们一起喊吗？对对对，就要比好跳，救命，好不好？嫂嫂，哥哥，跳一个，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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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跳，救命，好跳，救命，好跳，救命，谢谢，谢谢。谢谢，我们应该已经完成了第一个任务了，应该会有线索了。我觉得我们是这么容易，我们是最快找到线索的一组。你好，老爸，还给你吧。实在是太感谢你们了，我哥哥和嫂子说，他们非常有面子。啊，这两个饼送给你们。哇，啊，对，太好了。有别的线索吗？有有，不用，等一趟，这个送给你们包一下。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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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看是什么？这个是什么？请问这是？这是这里当地的有名的特产吗？还是？背上有个数字五。这个。我们这一直走会经过的，对，因为这个十六也是比较大的数字嘛。对，这边是酒吧，写什么烤地瓜啥的。这里面有人吗？这位大哥在这很酷的坐在这里，哎、他必有蹊跷。哎呦，他快要被我逗笑了，但是他还在强忍。大哥，你很眼熟哎。哎，我想问一下，你知道什么是内跟外吗？哎呦，我这演出都快开始了呀。这是到几点了？人还没来呢。什么演出？什么演出啊？哎，我看你俩挺合适的。我俩咋就合适了呢？要不你俩独竹飘我演一个？演什么？啥呀？来，里面放视频。啥？等一下。耶，小虎队。给哥拍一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哥啊，小虎队，哥，来，老板，我们要干啥呀？能给我上台演好吗？演好了，有厚礼答谢。你就来吧，怎么就看着好，看着怎么跳，直接来吧。这个任务能不能让龙哥来做呀？应该龙哥站中间。对呀、啊，对啊，我可以那个扮演新小虎队，陈老师，来放，是吧？带你一起看大海，说声我爱你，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听听大海的声音。
我天哪！我这怎么说呢？就像第一次驯服我的手一样。我觉得要求救了，呼叫龙哥吧。求救龙哥。酒吧街这边。好，他们到酒吧等我们。马上过来。哇，是龙哥来了吗？龙哥，怎么有点创意行不行啊？节目组行不行啊？啊，都第三季了还来啊？我们是记不下来这个。这样，他给你们的线索是什么？包先放。哎，我这个来当观众了。好好拍啊！我要回去给我妈看，我要跟吴奇隆一起跳小虎队的舞蹈。终于集齐了。好，这个龙哥这儿有一个酒吧老板，他就两句词儿，来吧。演得好，有厚礼答谢。演得好是吗？那很简单，你们看着我就好。来放视频。想带你一起看大海，说声我爱你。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听听大海的誓言，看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怎么样？再练一练吧。正反正在这里还练什么练？我不会错的。演得好，有重礼答谢。最后一遍，好不好？我都演30年了，我还不好。好嘞，再来一遍啊，来。啊，35年，不是龙哥，这是什么？我都跟着学了。没劲。我俩在后边，我说这也不是这里边的。冷静，放音乐。一起看大海，说声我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练。龙哥，我觉得咱再送他一遍吧。正反正在这里还练什么练？我不会错的。我向你们道歉，是都是我不好。这自从脑悟了之后，啥也记不住。来，看大海，说声我爱你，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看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这回对了吧？我看大家刚才的表演是非常的努力啊，但是呢，没有但是，这个离我们说而且酒吧的表演的标准啊，还是有那么一点差距的，是不是标准有问题啊？所以呢，咱们反思一下标准的问题。标准人是活的。标准也是活的，所以呢，那个别背词了，我求你了，我还是送上我的厚礼、啊。当然，好嘞，爱你们，哎呦，谢谢，爱你哦，谢谢，爱你哦，没了，爱你哦，好嘞，爱你哦，爱你哦。那你的厚礼就是，你真的没有线索吗？爱你哦，我管你爱你，他爱我又不是我找线索，我找线，我别拦着我找线索。哥，拍着呢，拍啥呀？我不爱你啊！你快要上手了，你爱你哦，你别爱了，你这又是急眼了，真没线索。爱你哦，爱你哦，还有假任务呢？你以为他们那么善良吗？太快了，现在。居然有假任务，骗跳舞的。我们要不沿路再过去，咱再找找吧，看看还有什么别的任务。沿途看吧，沿途走吧。你这个酒吧呀，没有人来，这个可能是应该的，真是。那老板那个爱你哦，那个他到底有没有点有没有什么含义呢？不知道啊。要不是他一脸无辜，我差点忍不住。你们要是在那边的话，能不能帮我们买一个这个呀？米皮酱。米皮，我们现在在这个江岸鱼吧。您有什么线索给我们吗？想吃点米皮，不要盐，不要麻，2片香菜。好。
咱们要去帮他买米皮。然后要求就是按照我们发给你的要求买，如果你不知道你就给我打电话，我告诉你。不要盐，不要葱，两片香菜，这个要求好好严格。反正到了再问他吧。您有新的外卖订单，请及时处理。走走走，咱俩可别那什么了，咱俩母子棋。你要是能让我赢一把的话，我就给你个好东西。哇哦，您太棒了，谢谢，哦，谢谢。哎呀，我跑好快呀！没事，你慢慢来。好，哦，就走，走吧。Hello， 你好，你好，你好，你们要帮我照子吗？要。它这个里面飘的是什么呀？里面的话是那个树皮弄捣碎了之后，然后那个树皮捣碎了。嗯，对。哎呦我挺沉的。嗯，对，让这个水沥干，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花草平铺在上面，然后弄一个你自己想弄的一个图案，喜欢的就行，是吧？对，就是非常古老的塑封技术。哇，感觉烫手啊，有点蛋卷。哎，它跟蛋卷那个原理一样。那这个我们现在是不是要拿去给邮局？对， Let's go。这里我们要跟他讲一下，前面米皮八颗，介绍起一颗黄金豆，干湿双拼制，微酸，不要盐，不要麻，不要葱。好，我们完成了啊，完成，好吧？是一个方向吧？他们得送吧？咱们去拿太阳了。纸给你拿回来了，绝对不会烂。这不是会烂的纸。竟然真的有这种纸，这个给你们。好，我们打开看一下。这不是，这啥？你刚刚那个还留着呢吗？留着啊。哪有写数字吗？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五六。六。这啥意思啊？拼个太阳啊？哎，哥。我们找到一个纸坊，你们看见那个油纸坊了吗？里边有这个活字印刷，对对对，活字印刷，然后它有内外各种东西，然后有这个编号。哦，这是那五纸坊是吧？进去看看吧。等一下，这不是内外吗？内七。内三内十六，接着一个外十四，再一个内七。我猜是这样的，它肯定是一个代表一个字，就是内七里边一个字，一个字，然后内三一个字，然后十六一个字，然后外十四一个字，然后再回到内七也是一个字，然后最后这五个字是一句话也好，或者是一句什么什么口号之类的，然后一个东西，一定是从这格里边选一个字，然后最后五个字凑在一起。但是怎么选这五个字儿，肯定是通过我们现在的线索啊。哦。啊，我们现在的线索还不够啊。你们现在有几张了？我们现在两张。它背面有字儿，你看见了吗？没有啊。你这是一，你还有呢？那张。三是吧？啊，三就是三。主要龙哥他们买了那个，就是那个人要那个粉皮，然后现在就是龙哥他们看能不能过来，如果能过来，这个线索也能换到。行，那一共是四个了，现在是吧？四个了，对。四个了嘛，是吧？然后。我看你们就把闪电那个解决呗。咱们再走吧，再找一走，野战 PC。这运动量可不是闹着玩的。你看，这里有个火锅店。火锅店再往前那边应该就是下面就是那个看喷泉表演，看表演。龙哥，哎，看表演。龙哥，哎，这儿找到了，快来这儿。你们拿了多少份啊？两份。这么多？但是好像是咱们得都集合到一块儿，对，选出来。行，我们这边应该也会给我们线索。远儿呢？小远呢？雨不见了。你先过来。老丁，谢谢。老板，您要的东西。
好人一生平安，老板。好人一生平安，老板。拿去吧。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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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到底拿了那么多这种纸有什么用啊？还有背面，四号，四，就是每个对应一个字，所以应该是五个字。咱们现在有一、三、四、五、二没有。走吧，进组再说。那问他们，我们先去跟他们汇合一下，对啊，五个嘛，五个字。走。啊？什么？咱们一块儿去闪电看一眼吧。去哪里？闪电。可以，可以一起过去问一下。好。你们不是想要线索吗？你们得帮我拍一组我们的宣传照。哎呀，一看到伞，我不禁想起了一个经典场面。什么？我步步惊心的那个画面。你打着伞，对，挡护着他。看这儿哈，笑一笑。换一个开心一点的姿势。开心一点。哎。哎呦哎呦，你们拍的不错，这是你们要的线索。哦，大哥，给大哥，大哥，给大哥，大哥。好好好嘞，谢谢您，谢谢您，生意兴隆，生意兴隆，我祝您这儿天天下雨，好不好？那是那个 S， 他提醒我们说他这个地方有一个叫青贵客青年旅社，在码头附近，我们应该得把这伞给他。哪位跟我跑一趟？我 OK 啊。你辛苦了，哥哥们，没事辛苦了，没事。那我们去吧，走着走着，还没有那么远，其实十分钟还到了，还好。这位朋友在这里，久等了。你好 ，Hello， 我们是来送伞的。你们真是我的贵客，谢谢。对对对，作为感谢，我也送你们一样东西吧。好嘞，好嘞，谢谢，太谢谢。哦，我们要的就是这个。我什么？等一下，等一下。所有那应该就是花瓣的数量，就是。我一直在想的是，那个几片叶子接着那个数字会不会是这样的排序？第几行第几列？对，你看啊，我扫了一下它这个二维码，如果我们随便输一个字，它会给我的坐标是内七盘第二行第六列。啊，明白了明白。哎呀，第一个是什么？等会儿，内七盘在这儿，然后一六，一是这个吧？一二三四五。六，一二三四五六，圆。二是 Y 三，第四行的第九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是柱。这对了，圆柱肯定是个字儿。对。那十六在这边。那十六。一二三四五，民。原住民，四，四一，一二三四五六，一二三四五六系，放五在这儿，一二三四五六七台，原住民戏台，四五六七，原住民戏台，再回去找他们，没有，直接把那个答案给他们，好。我们现在就去原住民戏台那边汇合啊！好嘞，好嘞，拜拜。哎哎，到了到了，就是这儿，就这儿。好，这就是原住民戏台。就在这儿看戏。哦哦，有个锣什么意思？是不是就应该是开戏的？敲锣开戏。我们先坐，先坐吧，先坐吧。坐坐坐。来，谁来？大哥，有分量。不要拦着我！哎呦哎呦，哇！哇！不要拦着我！哇！哇！哎呀，真的出来了！真的出来了！咱们往前站点听吧，咱们往前站点听。
樊城兵败。啊我。楼三关。樊城兵败楼三关。说那个地方南攀登。参见元帅，战况如何？禀元帅，三十六部堪堪南攻。三十六是接近南攻。我一号南攻。叛军头脑活索，在堪堪上撒下桐油和豌豆，破豆如火，易守难攻。他在那个阶梯上撒了桐油跟豌豆，所以易守难攻。不管有多困难，不管有几开人，天亮之前必须整归整。带领。他在说要去攻城的事。叛军已剿灭，叛军头子，他烧了房子，也悬梁自尽了。严明正身，班师回朝，带领。他说了什么？易守难攻，什么三十六街？然后什么，可能在形容一场战役的。咱还有张大地图一直没有发挥作用呢。哎，对哟，咱还有张，哥，咱还有张大地图一直没有那啥，会不会有什么关系？因为我听到一个，第一句是楼三关嘛，对吧？还有一个什么易守难攻，什么三十六街的。三十六步天梯嘛，这里啊。所以让我们去这个地方吗？是要去这里吗？我们叫海龙屯，应该是这里，因为其他都没有介绍到有打仗的。给他发一个一闪一闪亮晶晶。验证开启。验证开启。请输入你们的推。海龙屯。请输入你们的推。海龙屯。来，我们看看他发了一个地图，他没说啥，他人狠话不多，你这个 S。我们真的要去海龙屯啊？行嘞，不研究了，走吧。哎，那海龙屯上就会有翡翠之心吗？但是既然他说指向海龙屯的话，那说不定上面会有线索，是不是？应该是吧。现在我们还真的深入贵州的山里面了，感觉。是啊，你看这里海龙屯就快到了，这个地方你看山都很高的，当时他们土司呢就把整个宫殿都建到山顶上面，还在山路上建各种堡垒关口来防御敌人的进攻。在山顶上建宫殿，这在当时要耗费多少人力物力啊，太难了吧。峰哥，我听说贵州这儿是全国唯一一个没有平原的省份，你看这一路啊都是山。是啊，不过现在贵州山区公路都建得非常好，像我们现在开的都非常惬意。峰哥，龙哥他们那个车越开越快了啊，咱们赶紧追上去。到了，这就到了。好。哎呀！老虎哥，看着这个山，脚有点疼。本来不疼的，没关系，先看一看吧。要往上走走，先往上走走，看情况吧。啊、哦！走路就是
着地啊什么的还是有一点。哎，士兵！哇！门卫大人，来者何人？中国人！您这个还有眼镜呢，这是。各位勇士，欢迎来到海龙屯。海龙屯，一座三面环水、一面衔山的巨石堡垒，通往山顶的陡峭山梁上设有了九道雄关要塞。在每个关卡中，你们也许会平安无事顺利通过，或者是遇到一些意外的挑战。最后，在位于大山之巅的飞凤关中，你们将获得关于翡翠之心的线索。追星者们，出发吧！你们前面有六个未知重量的背包，每个人可以随机选择一个。可否明白？哎呦呦呦呦呦！明白！这是文职，这是武职。对。选吧，反正选完再说吧。哎，还行啊。你试我这个。谢谢哥。好像都很沉啊。我觉得有味儿呢。哎，我怎么闻到榴莲味啊？不是，咱打开看看，咱是不是能打开看看？哦，你那太臭了，哥。哎呦呦呦！什么？峰哥，这啥？我哥背一堆石头。怪不得那么沉。哦。喇叭，喇叭，这是什么呀？哎，那个灯是有用的，小唐的有用。圆，你这里边是啥呀？一个毯子。还行。你这是啥？水，矿泉水。我先跟大家汇报个事儿啊，上这个有点费劲了，走了这两步，发现我这个腿确实不太行。我先跟大家汇报个事儿啊，上这个有点费劲了，走了这两步，发现我这个腿确实不太行。我一会儿感受感受吧，感觉脚还是有点隐隐作痛。是吧？嗯，反正越到这会儿越想挑战一下，但也越纠结。我要不先请个假？我觉得如果是这种情况，没问题的，先休息吧。下去吧。那我们同时我们也出发了，因为真的天快黑了。对，行。好，行，好嘞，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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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天见，好，那我们出发了。有没有一根绳儿，然后都拴着我们，给我们带上去？那不行。哇，挺美这儿，感觉我们去了拍戏的景点。哇，感觉像是书里面语文课本上会画的画。哇，我每次看到这种大山什么的，都有一种鸡皮疙瘩起来那种畅快感。真的漂亮，真的漂亮。好美啊。累吗？背的不累，走的累。啊，这鞋还是会有点累的。哇，这么重！还好了。哇，东部的城墙总长1公里，那边还有好几段，加起来有6公里长的。而且你们看，这些城墙基本上都是用青石还有石灰、糯米浆错缝造的。看起来根本就不可能被攻破的样子，还有这几道保存的还不错的关口和石门，感觉都没怎么被破坏。虽然海龙屯不是中国十大名关，但看起来它易守难攻的程度一点也不输那些雄关的。你们能走的往前走，快到了，快到了，快到了。望梅止渴嘛。
走走走呀走。那两个士兵穿着那个盔甲跑上来也是累啊。对啊。哎呦哎呦不行了。加油，你把杆要不修短点。好，你杆太长了。好累啊。辛苦辛苦。加油加油。你背包给我吧。没事哥。对，真的。你要背吗？快点背，快点背。来，你跟我。来。对。先把这个水也放进去。加油。累死我了。能下去吗？在一眼望不到头，上到一半想下也下不去的山上。他们其实是明着鼓励，然后老丁也是，我没想到老丁那么靠谱，然后峰哥也是，我真的挺背的。一开始我选到的包就是全是鹅卵石，然后峰哥就直接跟我把包换掉了，让我背了一个轻松一点的。我就觉得其实哥哥们已经很用心的在照顾我们了。歇会儿吗？歇会儿吧，腿都软。追星的过程很辛苦，但没想到这么辛苦。你们上一季有这么辛苦吗？会有辛苦的时候，但是没有耗体力耗得这么严重的时候。但是我们认识的那些追星人，他们是真的会这么做的。星空摄影师专门拍星空的，拍银河的，拍各个不同星系的，他们是背着他们的大相机，然后就翻山越岭，然后有很多是一个小姑娘，就自己到海拔很高的高山里面就自己待着，然后就一待好几天，就为了拍，就为了等一张照片，拍星空。所以很多人的坚持是很厉害的。其实我是想鼓励大家，因为那个时候其实看到大家爬的都挺累的，那我希望通过这样的故事能够鼓励大家说，其实有些时候我们并不知道自己的极限在哪里，因为你从来没有去尝试挑战自己的极限嘛，所以这也就是让他们有一个机会去体验这种坚持吧。向榜样靠近吧。向谁？榜样们，星空摄影师们，怎么样？走，怎么样？走，走。听完他们的故事，有力量了。加油！马上到。哎，前面还有两个士兵在哦。刚才那两个是刚刚那两个吗？各位勇士，请出示你们通关文牒。盖章，是对的吗？你们每人都可以抽选一个通关文牒，文牒上会写着各位在相邻两个关口之间需要完成的任务。六个文牒中，只有一个能够打开。各位如果在不明示对方的前提下完成文牒上的内容，就可以选择一位成员放下背包。文牒不合格啊？怎么放那儿呢？为什么？文牒不合格啊？怎么放那儿呢？为什么？要回答这题哦，我不累，没你累，不算累，不算累。我中间应该回了，回说过我不累吧？累吗？背的不累，走的累。累吗？好累呀。累吗？哇，这么重。还好了。哎，等一下，你一直在试每一个人，是不是？这是你的任务啊。所以我拿下来是不是好一点啊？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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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回答错了，我回答得好累啊。请抽取通关文牒。又开始了。
好。哎，你们累了吧？要喝口水吗？你需要单独向另外四人提不同的问题，且得到一字不差的答案。没有没有，这边再看。哎呀，怎么了？不累吧？不累。哎，累啊！不累。不累。我不累。啊，对对。没你累。对对。没你累。累吧？累吗？不累，我不累。啊，真棒！啊你觉得爬山累吗？我不觉得爬山累，我觉得我爬山没你累。这样子走路累吗？不累啊。你累吗？你不累吧？我不累吧？我不累。啊，真好。你觉得累吗？累。啊，累啊。那你觉得跟我们在一起录节目累不累啊？没你累。啊。嗯。林峰哥是第一次好难问啊。这个你觉得像这样的天气会觉得累吗？因为看着是灰色的。不累。不累。哎呀，真好，真棒。来来来来来，我垫后。啊啊，这好难啊，好累啊。鞋儿破，嘿，帽儿破，嘿嘿，身上的袈裟。我看到他们俩了。哦，见到情人了。到了36步天梯了。各位勇士，请出示你们的通关文牒。文牒不合格。好的，此处为36步天梯，是通过飞斧关的必经之路，也是你们此行的最终挑战。这哪里是人走的路啊，这分明就是天梯啊。哇，每一个台阶有60到80厘米。哇，这确实打仗的话，所以确实它真的难打，因为它旁边就是直接下去的，对吧？防守上面好守。嗯，我这真的能爬人的吗？反正都得上，对不对？有点危险吗？你觉得？我可以啊。峰哥，我跟你吧。没事，我们俩走。可以，可以啊。你就带着两个。哇哇！走，我在你后面。哎，好。我死，中。饿死！哎呦我这俩人好像变异了呀，这样子爬着走，好像在公园某种健身的那种。我们在行大礼。哎呀，饿死！快了，然后饿死，饿死。我们做演员，我有一个特质，当你肾上腺素突然间上来，就哇，这个地方让你很有感动，就劲儿又上来。我感觉了我跟团员兄弟姐妹一起完成了一件事情，而且大家都觉得很有意义。我觉得这个就是我来的目的啊。马上就过了。官费供不上来，是真的供不上来。对，海龙屯的时候，经常去想象当时的人会是什么样子，因为它是一个堡垒，就防卫上来讲，它是一个易守难攻的一个环境。
如果不是我们真的到那里体验那个攀爬的过程，你很难去了解当时是这样的战况。感受到的是千军万马，感受到的是那种军人的那种情怀。很难想象一个士兵要冲上这样的阶梯去战斗需要多大的勇气，这不是我们现在能完全体会得到，只能想象。哎呦，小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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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我手这么快，我自己很棒很棒很棒，过了。哎呦妈呀辛苦了兄弟，扶好扶好，来，果然是姐里的三撸死把弯，小心好，走，再等等，哎，再等等，换人了，换人了，换我了，换你底下他，拿出文件，嗨，各位勇士，恭喜通关成功，耶，请前往飞凤关。去了解你们海龙腾未解之秘，哎，太好了！耶耶！加油！从天还是亮的，爬到天黑了，太离谱了！你的这句话，我会铭记在心。最后一节了。来了，龙哥体力真的好，嘿嘿，很不容易的，在第二关大家就已经很受不了，就觉得很累了，可是你也上了六关啊，你也上到最顶了呀，也许是累也许是辛苦，但是你是能做到的，走走，这真很害怕，这这这这真的太狼狈了，终于到了，我完成了，我做到了，能做到爬那么高的山，哎，我的天啊，我居然这么厉害，到了，耶，成功了，走喽，走吧走吧，哇，你看都准备好了，哇，哎，我们观星的设备在这里，这就是我们平常观测星星的望远镜，哎，哦，这观星的，对，按照今天晚上这个情况应该是看不到星星了，先吃起来吧，可能是因为比较累了，对，体能上消耗的比较多，我觉得其实还挺难得的，坦白说，如果不是因为录节目，我们是不太可能到这个地方来，然后能够去经历以前那个年代人经历的一些事情，就至少看到同样的城墙这样的关卡，包括我们在追星星的过程当中，你看到星星跟它这个城墙一样，都是经过很多时间的，不管时间多长，它一直都在那里，就我们一直在变了，他们还一直都在这里，他们可能看了无数的人来人往，想一想还蛮有意思的，不过今天我真的觉得要给两位妹妹鼓掌，他把我们糖累了，教堂小到已经没反应了，累，他已经没有办法再多说一句话了，太冷了，太冷了，是吗？我是觉得以前的人搭建这样的城墙真的很厉害，都是拿自己的身躯和血汗搭建而成的，非常的壮观雄伟。其实我本身我是超级恐高的。哦，你恐高了？我非常厉害。那你刚刚还敢爬那个？主要你那个还不因为你那个眼神吗？阿峰，好，收到，好走。心中还是有那么一丢丢的小遗憾，就是因为天气的原因，我有听说在天气稍微好一点的时候呢，这边看星星是特别美，
其实再过两个月吧，就可能就气候啊各方面，看星空的机会会高很多。遗憾肯定会有啊，但是可以感受大自然人文情怀和人们的热情，感觉挺好的。啊，我真的我很喜欢看星星，我特别喜欢看星星。我觉得人生中能遇到已经是缘分，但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看到一片美丽的星空。我站在城墙下的时候，我都在想说我不知道我能爬到哪一步，然后一直爬到还剩下最后一段的时候，我跟龙哥莫名其妙开始哼起歌了。飞风雷拉修南，就是莫名其妙哼完那一段歌之后，我突然就很平静下来。就像我们从山脚下出发的时候，我们根本不知道说我们能走到哪儿，我们在路上就算停下来，就算我们每20步20步往前走，但我们就会踏出那一步。感觉我来了这儿走了一遭之后，收获到了是那个即使面对困难依旧有勇气出发的那个勇气的那颗星星。可能天上的星星会看不见，但是心里勇气那颗星星永远会被看见。其实换一种意义说，地球也是这个宇宙中的一颗星星，也很值得追。你说贵州这个省的建筑构造文化，就这么大一个地方，它就是一个中国版图上的一颗星星。我觉得这些都是值得我们追寻和收藏的东西。我们大家都是第一次见，第一次有这样的合作的机会，是我很想跟大家分享的。因为其实我在前两季一直跟着不同的朋友，然后不同的工作人员，我们一起到很多不同的地方去，每一次未必能够如你所愿看到你想看的星空，可是那个中间的那个过程是你会非常珍惜的。在雪山上看到那种日照金山的画面，我也会去想到我那些伙伴一起在那里经历的，大家很辛苦的，然后上了那一瞬间，那种骄傲，觉得彼此之间的那种信任跟鼓励是会记一辈子的。我觉得你慢慢慢慢经历过整季的洗礼之后，我相信也许你们会爱上出来做户外的运动，爱上跟朋友一起出去旅行，然后有机会的话可以把这样的心情再分享给其他的朋友，这是最棒的。S 发信息了，在哪里？宋教博物馆。你能告诉我们什么是翡翠之心吗？哇，加快。古城戏台见。到翡翠之心在哪儿啊？这是余秀华的一只嗓子山座。不会让我们上山吧？是又要上山吗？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腾讯视频、爱奇艺、优酷、哔哩哔哩，观看更多精彩内容。节目联合微博开启多种互动，话题、内容征集、节目点评、直播等不定时派送。上微博参与节目讨论，跟追星团一起探索星空故事。哥哥管我吗？感谢蓝天下官网、中国蓝 TV 首席娱乐门户合作，新浪娱乐、新浪新闻客户端、百家号、网易新闻客户端、中国青年网、中国网、中华网对节目的大力支持。